侧板我们需要画的地方呢，差不多就是它的位置线啊，位置线，啊，一样，不知道怎么画，反正你就是把材料摆成跟土一个样子，然后呢，剖开里面嘛，所以从里面开始画，都没什么问题。那尺寸呢？以下面为基础，刚刚有让同学让你锯那个，假如你有锯成2块一样长的话，或者是没有一样长没关系，其实你就是选择一边，我们统一选择下面好，从下为基准，下面靠起，然后画上来。我是画里面的啊。画里面。这是里面的。它是这样的。好，接下来从下面为基准。那你如果没有锯边缘没有修成直角的，或者说你没锯成正常，你要稍微量一下，你才要下面是不是基准？我们以下面为基准，所以你要确定下面是有直角的。架上来80点一点，你可以在，我习惯是点在边缘，特别你在溜弯，夸张一点溜弯，80这一点和这直线80这一点，你把差2厘米啊，你如果拉弯的话，时间就不会太久。80一点，再来80往上18它不是正确的哦，要用你的板后。你可以拿切色的材料，切色的材料较细支啦，较好做。盖住下面的线，然后下面。画手不用，这是木钉，这80加9，30。80，然后呢，我们只需要木钉的中心线而已。这里是9，这里是9，80加9，点一点。再来，往下我们要，这是吊杆的那个悬孔的位置，所以80往下30，这是50点一点。再来才是你的吊杆。先板后，盖住你的线，因为我们线大概都是0.3左右，这么粗，盖住线画上去，就是不会几乎误差很小，然后盖住线，然后再画，你几乎就会很准，几乎很准，几乎很就是一边盖住线。我画一条线，所以呢，当你在找的时候，只要找在线的正中间，可以说就是一模一样大，因为各吃半线。各盖住线，然后画一条线，所以它移回来的时候不是各吃半线。是的。对啊。我没说错吧？对啊。理解我在说什么？不理解。嗨，我用比较粗的笔。一条很粗的笔在这里，我的材料完全盖住线，我是完全盖住线的。对。然后呢，这个过肩，这个过肩，用到把它塞进去。老师，我线如果画粗也没关系，是不是？当然越细越准确。对，我是说这个方法的话，是，所以我线画出基本上也不会有太大误差。会啦，因为线是人家2倍3倍。对。所以我现在盖住线画线，所以呢，我要移过来一点比较干净，因为这边有。所以呢，我把它重新对。我刚刚是盖住线，然后画线嘛，所以我把线下架的时候，剩下
下降成半线知道了，这边也是有半线啊。嗯，对哦，所以你凿孔只要它线上。凿在线的一半，基本上就会是准的了。就50过来盖住线画线。如果你要用这样去秒的话，就建议你盖住线，然后要盖住直接画线。叉子它是很可爱。揪里啊，舍不得剪，擦不掉。就我从我的成年的工具箱挖出来，看来不是水性的擦不掉。来，这边都好了。好，我怕你不要看灰灰啦，我们先把点描，先把线引上来，有点黏，你等下搞混。画上。这里是吊杆，这里是下层板的木钉孔的中心线。移过来一点，中心线位置。好，来，接下来从下面上来350，它总高350，点一点，再从上面往下65，再加350到顶，然后再往下65，再往下反后，不是18后，350点一点，再来往下65，所以是285，我应该没算错啊。然后呢，一样反后，你可以拿盖住线，那尽量画边缘一点，尽量点边缘，比较不会有误差太大了。板厚太厚了吧？谁？这一只是板厚吗？不是一样吗？这个厚度没板厚啊关系，所有这些都是切就同线的啊，一个的。最后是一模一样的啊。那么孔啊，那我还孔，说那个这跟那个比起来，这样比较厚。感觉嗯，眼睛还是再来，比较有误差的。好，我的上层板的榫孔的位置出来了，好，再上来换它，是的，绕回去，换它多少？这边上来，这边不用，就贴着那个等一下我们上层板。用那个木钉定位器就好，这边不用，好了之后你要做个加工记号，这边有2颗木钉，大概位置就好。这里大概，这是榫孔这里有一个榫孔，差不多在这里，这里也有榫孔，差不多在这里。再来，这里差不多2颗木钉。那再来还有哪里？还有这里，这里稍微比较麻烦啊，这里稍微比较麻烦。这里的距离多少？他没有写，但是他和不要然后听一下他和他是齐平的，哦，所以是从后面80再减掉3才是榫孔。我们昨天有跟你确认，这是日平的，所以就直接画多少？直接画77就好了，77，然后再加6，这是71。这一样，
单边画好了，那接下来把它copy过来就好。你可以这样把我刚刚描的点，然后描过来，再用脚趾画。你也可以下面先对齐，然后点，然后再用脚趾把它描过来，也可以。或者这是什么？你的脚趾算以这个小柜子也算够长，下面靠平、摸平，或者是材料靠平。再来呢，在它不动的情况之下，你就这样直接画。对，直接画也可以。只是你要很轻啊，你在移动尺还靠尺的时候你要很轻，不然你会移动到它。材料不转，材料不转，人转，人不转，材料转啊。因为我容易嘴一个逃避，然后就是用很拐手的姿势去画起来。然后呢，后壁。对，然后一样77.6，71，这个线就出来了。但暂时就画好了，暂时为什么？因为它是贯穿型。假设你要像我上次这样测试的，两块叠在一起，我直接贯穿，你就外面不需要画高针孔的时候。为什么？我觉得你们眼神充满空洞。我上次我不是，我带你去哪里？我上次不是，我第一次示范脚着机的时候，我面等对。对啊，对啊。我只要看鬼吗？你啊，我赶快啊，你只要看鬼，你哇，没啦，这赶快教的物件啊，这物件赶快教。你外口人那个，你来讲要双面走，那你就要再麻烦你把线出来，拉出来才能画到。那建议你这个做法的话，因为我们是用，我们等一下会先，我们以往正确方都是先找准口，找完再做。我们这次完全相反，因为我们要先做它，用圆锯机把它锯到准了，以它来描它。所以呢，基本上就建议你一次贯穿。看你想要一次贯穿一片还是一次贯穿两片。既然要省时间，然后又不想要等其他脚着的同学，那一次贯穿两片呢？那当然你要画两次，换两片，这边画一次，无法。一次破两片。不会，一次只会破一片。最会破的是最下面那一片，因为最下面压的不够紧，或者是下面那一块用木芯板比较厚、比较松的，通常都是最下面那块，上面那块几乎不太会使用。哦，来讲可以继续了。